各位朋友好，今天是刘卫华大师收藏玩壶金铜佛像的第267集，也就是第267讲。今天 Beautiful Sunday， 阳光普照，佛光普照，象征着佛光普照。首先大家把自己的心静下来，我们细细来品味这么一尊释迦牟尼佛金铜造像。我们金铜造像实际上讲的就是铜造像，还有铜鎏金造像，统称为金铜佛像。金铜佛像有各种不同的风格，从印度那边开始就有什么克什米尔风格了，做什么各种不同的风格的造像，从古印度后来传到中土，中土在东汉时期传到中土之后，又所谓的汉传佛造像，后来松赞干布像大约在唐代的时期，我们文成公主，也就是唐太宗的女儿文成公主嫁松赞干布，那大概在西元七世纪左右，唐代的时期，西藏高原开始由本教而被佛教所取代，所以那个时候的佛像开始逐步的占据了青藏高原，一直到现在，由于青藏高原地广人稀，环境各方面到处都是海拔5000公尺以上的天山，再加上西藏人的这种前进的心，所以那个地方是环境艰苦，但是却是最容易最接近成佛的地方。再加上藏传佛教的教义是一个修炼成佛的，相对来说汉传佛教呢，它算是一个捷径，所以越来越多的信奉密教，就这样讲了，就是藏传佛教。藏传佛教里面又有分啊，我们专门看电视啊介绍啊，白教、黄教、红教，还有各种不同的什么，还有台湾以前的那个凌云大师的那个什么黑教，就是各种不同的宗派。所以有汉传的啊，我们一般接触到的汉传的佛像看起来都比较什么温和，比较雍容一点啊，稍微饱满肥胖一点。到了藏传佛教的佛造像，它当然也有比较温和的，像这种我们也是比较温和的释迦牟尼佛。那还有一很大一部分是什么愤怒像，藏传佛教的那种的愤怒像，他借着这个愤怒像的一个表现来什么修行佛法，甚至于还有什么所谓的欢喜佛双修像，还有打开了俗众的视野，然后他在修行上另辟蹊径，
哎，这也是一种什么宗教上的创举，而且是个宗教上的一个什么一个发明。从佛造像的角度来看，哎呦，那个艺更具有艺术的张力，愤怒像也好，或者各种什么摆的各种不同的姿态仪表，我们一般的汉传佛教佛造像都是很静谧啊，然后什么中规中矩。最了不起唐代的佛造像啊，隋跟唐之间的身躯略带一点点什么山曲的线条。而讲到藏传佛教，那更是各种仪态各种姿态，不管从身姿细细的扭腰，身躯的摆动，身体的那种什么线条之美，从艺术的角度来说极富有艺术张力，引人入胜。所以藏传佛教，尤其藏传佛教的金铜造像越来越受到大家的重视，不管在国际的大拍上，或者各大博物馆的收藏，或者各大私人机构的，或者私人博物馆的收藏，都什么以拥有藏传佛教的金铜造像受到大家的关注。那我们这一尊的金铜造像就是具有西藏就藏传佛教的特征，我想各位应该可以看得出来啊，看得出来，从金铜造像它的一个整体的形运到它的各方面的细节，但它有没有带有什么汉传的，有，所以我们也可以称它为什么藏传佛教的金铜造像，也可以称它为什么汉藏金铜佛像。汉藏就是说它兼容并蓄，兼而有之。我为什么说它有具有汉藏的风格呢？因为它身上它是满弓，它身上的纹饰啊，它用的是什么类似我们青铜器上面的云雷纹，它这是用那个云纹打底，就类似我们青铜夏商周三代的青铜造像的云雷纹为地子，我们这以云纹为地，光看这一点它就具有什么中国3000年以上的这种什么金铜造像，这种什么青铜器、青铜重器、青铜礼器的这种特色，融汇在了什么藏传佛教的金铜佛像，所以我们可以称它为什么汉藏风格啊？它是什么年代的呢？我跟各位先把它名称定一下，明早期。铜鎏金云纹啊，它身上整个用云纹，我们可以先给各位转一圈看，整个都是以云纹为例，云纹加趺座持钵，双手持钵，持钵释迦摩尼佛金铜造像，所谓的全家福座，家福座就是两个腿盘起来的全家福座，只盘一条腿的，很多我们看到佛像没有只盘一条腿的，观音菩萨啦什么的，佛像也有，只盘一条腿的那叫做半家福座，就是全家福座，很稳健，很端庄。双手成的是什么印呢？禅定印，两个拇指相接，然后捧着的是一个钵，钵是佛家啊为生之道，沿途托钵，这个钵就是一种供养，让佛或者是修行者
能够全心致力于他的修行，而了却杂念，了却凡俗，去工作了各方面的那种啊，免除这个静心的、全心的修复啊，就是禅进入禅定，这是我们的这尊造像的年代跟它的一个名称很重要。我们看一尊佛像，开脸很重要，大家知道开脸，开脸，我们看我们脸上的那个比例啊，非常的那种精准。住金逢金铜造像，尤其在明清的那个时期啊，那时候铜是被管制的，在我们中国的古代啊，从青铜器时代，3000年以前的青铜器时代，跟清朝都管制铜。铜只有在什么贵族之间能够做流通，国家是有管制的，绝非泛泛之辈就能够什么铸造铜像。这个就是在那个大时代的背景之下所产生的。为什么我们明初呢？明初是所有是明代国力最强盛的时期，我们讲的是永宣时期，但是上面虽然是没有款，那基本上就是那个年代的。因为从他的精神仪表气魄还有他的铜质，到了清代的铜啊，就黄中泛青，微微泛青，黄中微微泛红的，那是明代的铜。从材质上可以分，最重要的是从它的一个法相上，从它一个造像上，从它一个形运上，有明初的那种什么风格。而且除了开脸的重要，还很重要它的身姿，昂扬挺拔。这尊佛像不高，只有 19.3 公分啊，还好像19.3 到 19.5 啊，不会超过 19.5 公分的高度。可你看起来它就具有那种威仪，有那种高山仰止的那种感觉。各位，我们侧面再转过来看它的那种身姿啊，那个仰高山仰止，就是让你那它的那种角度啊，哎，这就大有学问，这就充满了那种雕塑的那种那艺术的表现的手法。一尊小小佛像19公分多一点而已，可是在你眼前看起来它就是具有什么，哎，就是具有那种法相什么庄严，具有那种什么佛法无边那种威仪之感，威仪之感。从各种角度来看，他坐在莲花座上，坐在所谓的仰莲纹，一般有大一点的佛造像啊，就仰覆莲，中间是一个收腰，我们的纯粹是仰莲，这代表他的时间也比较早啊。再加上他身上的纹饰，我们会鉴定古玉、会鉴定古瓷的人看镜头佛像，那更容易。你用100倍的放大镜一扫描，它的沟纹分化现象啊非常明显。因为这600年的佛像，接着300年以上的佛像，那沟纹分化就已经可以看出，就看得很清晰了。那600年的佛像看得更明朗，它的沟纹里面那种分化、那种刺身啊，已经跟什么，跟整个的这个所谓的佛体已经融合为一体，融合为一体，而不是所谓的现在喷上去的一些什么上胶，再喷上去的一些什么一些铜绿啊，一些什么的东西，铁锈渣、铜锈渣，那感觉是完全不一样。那是像饭毛月饼，我们这个是什么融合，就那个什么呀，融合成一块。是一块整体的，一变成我们这个释迦牟尼佛造像变成他身体的一部分，清洗都清洗不掉。
这就是岁月的痕迹，这就是文化的痕迹，这就是历史的这种厚重感。而且你摆它一个月，它马上还有包浆又包起来，你再盘它几天，哎，它又有露出那种什么金铜照相的那种金光，这是真的东西。你摆下去一个月不盘，它又恢复原状。它这个是就像修行中的人一样，他也能够进入到那种尘封入定的状态，非常美丽。另外我先对给各位照一照啊，佛光普照，佛光普照给各位照一照那种感觉啊，这种佛光啊，西方人称为圣光，从上面往下照那种感觉是相当的好。我给各位转一圈，它真的非常美啊，它的那个身姿跟我那尊大佛，跟我佛堂的那尊大佛的身姿啊，仰的角度是一样的。那个就是一种艺术之美，而且明初时代的那种线条，大家都知道明式家具最注重线条啊，明代玉器也是线条非常的优雅，优雅而挺拔。它就有着明初的那种线条之美，简练之中而不失其美，而不失其什么端庄大气。我们从我们的这个灯光打下去，跟没有灯光的情况之下完全不一样。而且它的白毫啊，活灵活现的白毫，跟两个眉毛伏羲灌顶，跟它的三根鼻子都相连，这都是那个时代的特征。而且啊，双耳垂肩，各位就这样，他双手过膝，就是手也长。这是我们对佛像尊重，一个佛像他在塑造的时候他就有这种尺度，他就有这种什么法度。佛像是要依法度的，他不是任意而行的。包括下面这个莲花台座的莲花台座，这是一尊啊，让人看来会什么，会为之敬仰的这么一尊金铜佛造像，金铜佛造像。再给各位照一下，我们就休息啊。看他的这样法相庄严，法相庄严。给我看看他的这个法相，这是让人能够什么，对佛法能够向往。这个精神，它是我们一种精神，佛法的一种精神。因为教主释迦牟尼佛是教主，它本身就代表一种佛法，就代表佛法啊。这个是让我们能够金铜佛造像，而在明初时期难得的这么一尊精品，难得这么一尊精品。我最后再给各位看一下，因为它拿起来手感比一般正常的要重一点。为什么？它有风障。风障大家都知道，从明到清，事实上你看中台禅寺的博物馆，中台禅寺博物馆它很多宋代的造像，木雕造像，它都在背后开口开窗啊，当然有时候被大气遮住了，就打开那开窗里面，哇，内涵丰富，装藏丰富。宋代就有了，我看有的网络上的人说啊，从明清开始，不是明清开始，宋代就有，木雕上就有。我们金铜佛造像，当然后期的就免掉了，它就是封死。很多人就是什么，存的铜像，但他的什么精神已经失去了，因为下面已经什么封藏已经掉了，或者被人拿走，只剩一尊空佛啊。我们这个是完整，最难得可贵，600年它完整的封藏，没事还往下掉灰的，对吧？而且它封底的这种剁口，这个刀法也是鉴定的重要材，这个是那个刀法非常的犀利，非常的自然，非常的古拙，不是像现在的过于的做作。为这种封底
风筝，拿起来有一定的重量，甚至摇晃起来它有一定的声音。各位，我们欣赏一下，我们用前进的心啊，给各位的它的风筝的刀法，我有po我的脸书上的照片，我也照了一张近照，各位可以去参考一下，参考一下它的这个风筝原装，这个原装没有受到过什么，没有被拆占。没有被拆占，所以这一点也是难能可贵的一点。有的人说可以打开，我们不要，我们维持它的原貌，它都保持了完整性600年了，我们就让它继续下去。我们的好奇心仅止于好奇心。啊，我们今天我讲，我就星期天就以这尊释迦牟尼佛。金铜照相，佛光普照，保佑你我，谢谢各位。